这个长得很可爱的。哎，看书来了。嗯，我看。你好，你好。来了，看，来拍，开始。别的时候就把那个往里面搬，这个套到上面。好，210嘛，210。对啊，那个很经典，对，非常经典的。215。它里面你是不是没有？明年我开了。对啊，只有好像这个有，其他的还没有，没看到。好累哦！献给他，献给他。走马出迎着感受。这个不是团队的，但是经常在跳舞。这是现在的。明明。我们在跳舞。
我要去天宫里面跳。啊，是差点时间必须要去。来，你叫我找你哦，啊，找你是真的是，打的，你们跳吧。有点热吧？你想跳骑马舞吗？那个成都赛嘛。你拿公文滚过去。等真跟这个女孩子显得很高，穿白衣服的。跳舞去了，单少爷。一般人不知道，一般人不装饰那个样式。也可以做，可是不单也可以。这个小朋友很乖的那个来了，这个。这个也来了，这个。南卡也办这个，他以前的1200好像退役了，不行，太老了。
摇摇、白后浪、黑牛，还有老王他们去东安湖拍的。刚刚到6点半就结束了。哦，还有8堂取证，在这儿也看得到了。还有百货有票了。这种舞蹈就男的跳的最开的，幅度最大的。还有他们一起嘛，17摇摇、张力取证，不是8堂取证，还有那个百货4个人，摄影师有那个黑牛和那个张组长老王。那么取证吧，他们那个东安湖回来了，这几个，唱的他们3个，还有一个17湖州本后面吧。我说他们吃饭没有？应该没吃饭哦。6点半直接开车过来的话，坐地铁的话，没有什么时间了。后面那个是宁大的那个叫，哇塞，刚刚还名字搞忘了。后面那个取证后面那个是去了宁大的，叫松吉错母，他。前2天他说他们这几天回来，他抖音只有2个视频，你们可以搜一下松树的松，吉祥的吉，错母，松吉错母。就后面那个。10斤纸啊！我车上有，不用，他们这边还剩了很多，车上还有2大包。以为是发礼物的，原来是发10斤纸。哎呦，这个也过来了。他们那个洗面球痕间那个音箱坏了现在啊，坏了几天了，都还没修好，买个新的嘛。这个是拉姆娃，这个是雍措有这样给那个17他们拍视频。恩真。干少爷都是老板，全是老板，都是做生意的。这个小朋友11岁了。这边好整齐哦，你看嘛。啊，跟着不走了。还3排，这边跳舞是3排。安东现在医生啊，老说那个啊，对。梅朵肯定要回来呀。这个男生是刚刚回来，搞完名字了。
哇，特别是那去，这个又是印尼的朋友。你是不是要送鲜花跟水？我就走一步。对新加坡的问我说就这个方式最好。我就走一步。高高壮的男生叫林卡，他来的有时间来的比较少。欧姆在后面哈。现在欧姆和开旭现在都没怎么在一起跳了。开旭的话，现在跳了之后一下罗马呀，一下去洗面桥啊、横街呀，什么青阳宫啊，也到处打卡那个。郭子也是那种。郭子一天晚上要跑4场，开旭现在基本上也是4场了。这是洗面桥的这个。开旭的跑不在了嘞，人都看不到了。今天来都有时都比较晚，因为开始也比较晚，8点过6分才开始。这两个是还是最好的一对。阿错的